各位朋友，大家好，这里是讲云庞克。现在时间呢是美国西部晚上，也是罗马时区3月11号下午。今天呢，比特币在反弹受阻之后，又再次出现了一笔回踩。那么接下来我们该怎么看？还会继续的回踩吗？另外，就在稍早交易所的时候，突然间出现巨量的现金频繁的转移了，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好，那喜欢我们今天的一个分享内容，朋友麻烦帮我们订阅、点赞、开启小铃铛。那我们就快速回到盘面来进行一个分享吧。我们直接看到比特币的日线级别，我们可以看到呢，在昨天第一时间的反弹摸到非常接近72000美元，也就是这一线。我们昨天有跟大家分享到，我们首先短线上需要比较去关注的这笔急跌，它的一个自然反弹的高点附近受阻之后，稍早的一个价格，它现在之后再一次回踩回69138这一线关键位了，是吧？我们可以这样子来看。也就是在那边，我们昨天是跟大家说，短线的这笔叹气，它最有可能会去第一时间受阻的地方，就是这一线的自然反弹高点的，对吧？那我们可以看到，稍早它的确就是来到这边非常接近的地方，然后呢，就立刻第一时间的去受阻了。那当然，这并非什么很神奇的事情，因为就像是我们上周日线级别比较去关注的65500多美元的低点，大家还记得吗？还有对于大级别来说，最重要的一个74000美元的，首先最大的一个阻力位，我们可以发现这几天价格的确就在这些线之间去来回的抖动，是吧？那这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关键位，不管是长线还是说短线都一样。我们每天会花几分钟的时间，先跟大家分享技术面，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利用我的一个经验，先去把这些关键位找出来。那大家在看到这些点位之后，不管是做多还是做空，至少你都不会在一些可能行情还在运行的途中去乱操作。然后呢，盈亏比非常差，比如在错过机会之后，在一些本该减仓的压力位还没站上之前就去追多，或是支撑位跌破前就去做空，频繁的去被止损。那很多的时候会有朋友来问我说，这些关键位是怎么找的？但其实这就需要经过大量复盘之后总结下来的一个经验，它不是什么有一套公式很死板的东西。那当然，大家可能每天透过看影片花几分钟的时间，就等于变相节省了大量时间，直接得到答案，是吧？你就会知道说为什么价格它会在65000多美元去叹气，或是稍早72000去第一时间受阻。那这也都不是什么魔法，它就本来该有的一个价格行为。好，那么就目前来说，重点还是一样，由于本周的一个周 K 它收的都不是太美妙，所以在任何短线收复为自然反弹的高点之前，我们都还是要非常小心，它只是一个反弹而已。那对于大级别来说，只要它还是在74000美元这个大区间之下去震荡化，它也仍然都有可能延续这笔周线级别下降趋势，去完成我们有跟大家多次提到三段式的一个下跌的。所以短线上大家可以留意到的就是受阻之后69138的关键位，它能不能撑住？假如说不能的话，那下方首先67000多美金就有可能会来摸，走出类似于一个日线级别收敛三角，或再更低一些的话，就是回到65000这一线关键位了。那67000多美金，其实也就是我们前几天有跟大家提到的，目前这个大盘的区间最密集的一个成交区了。好，那么大家还记得前几天在4号这一根5000多美金的拉涨之前是发生什么了吗？是不是就是我们刚好在影片当中第一时间有发现到交易所是突然间出现了高达11亿美金的现金存入，然后没过多久它的确就去打涨了。那我们可以再来看到这份最新的数据，也就是在这几天时间，它是有发生更大的一个动静了。我们可以看到是有高达 1.2 个 billion，12亿美金，是还稍微比4号时候还要更多一些。那当然大家听到第一时间可能会想说，这不是太好嘛？那我原先也是这么想的。但我后来仔细的去看了一下，我是发现说，稍早的一个巨额流入，它刚刚好就跟前几天那个流出数量是差不多的，所以它跟上周是都有点不太一样的。我只会先把这边当做成可能资金开始来躁动而已。那具体它快速的转出，然后再存入是要做什么，还是只是一个单纯的资金整理，我们没有办法知道。好，那么只能说，包含我们昨天观察到的，目前现货交易所跟衍生品交易所的一个比特币流向开始反转。以及说近期交易所里的资金也开始躁动起来了，那现在真的有点像是暴风以前的最后宁静了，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哦。尤其是在美伊战争，现在的确演变成我们最开始跟大家分享的，针对霍尔木兹海峡的一个争夺之后，这场战争它到底最后会拖多久，就会是我认为对于大环境流动性非常关键的一个重点了。那现在油价基本上就是靠市场对于川普预期，还有包含国际能源总署也在稍早开始讨论要释放史上最大规模石油储备在压的。一旦川普没有办法在这大家争取的时间里解决这场战争的话，比如稍早伊朗是还开始在霍姆兹海峡试探性的布一些水雷了，那这个情况恶化之后，恢复期就会拉得更长。因为从结束战争到邮轮的保险公司重新评估地区安全性，再到全面恢复通航，这都是需要时间的。
好，那么大家就可以持续关注一下了。国际原油价格对于美国通膨也都会有直接影响哦。那接着我们来看到稍早最新链上数据，我们可以看到呢，今天包含1颗以下1到10颗，还有100颗以上大金鱼，他们是在买入的；10到100颗持有人，他们是在卖出的。那这个数量400多颗，还是一样比较少的一个情况，整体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我们可以稍微带大家来看一下最新即时数据。那在这一周，大金鱼他们连续好几天小小的卖出之后，稍早是又开始恢复一些了，不过当然数量还是偏少的，没有错。所以大家一样可以持续关注接下来几天的数据了。好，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稍早最新现货 ETF 的数据。我们可以看到呢，今天总共是流入了246个美元，3000多颗的比特币。那这个数量是稍微有比昨天再多一些的，还算是比较好的一个迹象。近期的净流入是也比前一阵子的还要更多了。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以太的部分，那以太就稍微逊色一些了，它今天总共是流入了12个million 6000多颗的以太币，那这个数量基本上就可以忽略不计了。近期的话，以太的流入还算是有陆陆续续的恢复一些。好，那接着我们来跟大家聊一个比较有趣的事情，也是今天有不少人在讨论的一件事。那不知道大家近期有没有看过这边彭博社的新闻？它那个标题是来说，川普家族目前持有的68亿美金资产是跟加密货币有很紧密的一个关联的。我们可以看到，光是去年川普上任之后，包含他跟他老婆的一个名义币，还有他旗下的去中心化金融平台所赚到的钱，就高达 1.4个 billion，14亿美金了。也就是说，在这短短1年的时间，他在加密货币市场里赚到的钱，就抵过他搞了大半辈子的房地产，超过1/5了，是吧？所以很多朋友都说，如果刚好是去年才加入市场的话，那我们要面对的可能是最后这半段地狱级难度的牛市。但对于川普来讲呢，刚好相反，这就是他生涯里可以说非常丰收的一年了，资产是直接暴增了14亿美金哦。好，那么只能说加密总统这几个字果然名不虚传的吧？目前他家族旗下所发行的一个美金稳定币也是在快速发展当中的。所以比如说接下来包含清洗法案还有天才法案这些稳定币相关的法案通过之后，那川普可以说是早就都已经提前布局好了。那我相信这可能也算是某种程度最大的一个暗示了。好，那么最后想要最高的手续费减免，再加上额外1倍红利返现的朋友，连结都会放在下方。那这能节省多出来的钱，的确是差非常多的。好，那么以上就是今天完整的一个分享内容了，希望呢对我们都有所帮助。那么订阅、点赞、开启小铃铛，我们就明天见啦，拜拜。